弟兄姊妹早安啊，我们从今年八九月份我们主日的系列讲到，我们是要从诗篇里面来学习祷告跟学习敬拜的生活。好，我想问请教大家一个问题啊，请问有多少人你真的很渴望你现在祷告生活你的敬拜生活可以有突破，有多少这样的人请举手让我知道一下。哇，那么多啊 ！OK， 好，请放下。那在这里，我要特别要介绍一本书啊，就是《突破性的祷告》这本书啊，相信对刚刚举手的一定会有帮助的。这是在美国一个教会 McNaldo 哈 ，McNaldo 啊，这是一个在佛罗里达一个很有名的一个牧师，最近他来到台湾办特会哈，他们教会充满了超自然的神迹奇事啊，他也把他自己突破的一些祷告的经验跟大家分享。所有神同在的突破都跟祷告生活有关系啊。那现在全台湾教会都在看他的书哈，真理堂真理书网只被分配到500本哈，所以刚刚举手的你优先去买啊，可能就没有了哈。我盼望这个是一个祷告突破的一个季节，是我们推动祷告运动的季节，让我们一起透过圣经，透过一些属灵的长辈能够帮助我们，能够在祷告敬拜生活上面能够有成长，好不好？我们一起低头，我们来仰望我们的主。天父上帝，我们满心感谢你赐给我们祷告的权柄，并且你要教导我们祷告。求我们亲爱的主今天在我们当中亲自透过诗篇来教导我们怎么样来祷告。谢谢主把诗篇赏赐给我们，求你赐给我们饥渴慕义的心，让我们渴慕主。愿圣灵你也做开启的工作，让今天我们真理堂每一位弟兄姊妹透过你自己的教导，我们在祷告时我们能够更进一步。谢谢你，赞美你，听我们的祷告，我们这样祷告祈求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那诗篇教导我们祷告第一件事情，诗篇第一篇教导我们是什么？是教导我们一定要用启示，用上帝的话，用导读来突破我们的祷告，是用自己的话而不是用人的话，我们祷告才会进步。而且我们祷告最终的目的是什么？得到上帝的话，我们这个人生命有改变。所以我们用智慧诗来开始诗篇的教导，这第一个。诗篇告诉我们我们要祷告突破，一定要学习用神的话来祷告。那第二件事情，诗篇作者告诉我们说，祷告不是向上帝报告提一些购物清单的，也不是命令上帝叫上帝做这个做那个。祷告是什么？祷告很重要一件事情，要跟上帝建立亲密的关系。如何建立亲密的关系呢？诗篇作者教导我们要好好学习感谢赞美的生活。所以感恩诗跟赞美诗是一种学习，让我们对上帝做爱的表达，做爱的表达以后建立好关系以后，我们的祷告生活能够再跨进一步。那今天我们要学习，从诗篇里面学习一种诗歌叫做认罪诗。认罪诗教导我们在祷告里面如何好好的来认罪。认罪这件事情非常非常重要，在我们基督的信仰里面扮演着一个非常关键的一个角色。但是我要先请教大家，当你想到认罪的时候，不管是对上帝认罪或对人认罪，你觉得感觉是好还是感觉是不好？你觉得认罪是一件好事还是一件坏事？你觉得呢？你们都那么有把握啊，你们当想到认罪的时候，你的感觉是很好还是很不好？我告诉你，我们的经验告诉我们，不管是对神对人，我们里面常常认罪很不安，我们常常觉得认罪不是一件好事。我们的经验告诉我们，认罪真的不是一件好事情。首先，我们认罪对人认错的时候，我们常常会怎么样？我们想到是跟刑法连结在一起。你认错被发现的，下面就是什么？处罚。像我们小时候，我们尽量不要让老师发现我们做错事，被抓到逮到的时候先打一顿。回去敢不敢跟爸妈讲？绝对不敢讲。被知道以后再打一顿。所以我们的经验是什么？认错经验不好，是跟处罚连结在一起，所以我们不敢认错。
所以当有人要我们认错的时候，我们知道他下一步就是要来修理我们。请问你要认错吗？不会的了，干脆就死，抵死不从，不认错，这是我们的经验。那另外一个让我们不认错还有第二个理由是什么呢？当我们认错的时候，我们就害怕别人讥笑我们，不管是同学，不管是同事，甚至不在教会的同工，我们就害怕别人觉得我们很差，别人觉得我们很烂。那当然我们不愿意讲我们是有错的嘛。所以我们的经验告诉我们，认错是坏事，会被处罚，认错会让人觉得我们很没有面子，特别是华人儒家思想背景的，绝对不可以错，做错事情是不对的，而且是很没有面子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就不愿认错。所以难怪很多人的思想里面是觉得认错是坏事情，所以就干脆不认错。这也就影响了很多处理罪、处理错的方式。所以有一种心理辅导专家，他们认为什么？有一种学派就认为说，你犯错的话，绝对不可以认错。你认错怎么样？你只是突然增加你自己跟别人的罪恶感，是没有用。反正错就错了嘛，你认错根本没有办法改变事实，认错有什么用呢？罪恶感是自己给自己造成的，以及社会团体给我们造成的，所以不要认错。认错的话，充满罪恶感是不健康的。我们不要把不健康的罪恶感加在自己身上，或者加在别人身上。难怪有一些国家，难怪有些社会，包括台湾现在都跟进的。我们要特别提倡什么？通奸除罪化。婚姻以外的性行为没有错，没有错，我没有办法消灭罪，我们干脆就干脆什么？消灭罪恶感，把罪合理化、合法化，这样就能够解决问题吗？再这样走下去的话，我告诉你，人兽交、乱伦，什么东西杂交都全部都出来了，在欧洲已经正在陆续在发生。我们没有办法面对罪，所以我们就要想除掉罪恶感，这样的事情是行不通的。诗篇32篇，我们来看，他却从另外一个角度、另外一个信念观点来告诉我们，认罪不是坏事，认罪是好事情。我们来看诗篇32篇第一节、第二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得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人，这人是有福的。凡心里没有诡诈、耶和华不算为有罪的，这人是有福的。诗篇的作者告诉我们说，认罪是好事，不是坏事。为什么？他举出两个最主要理由。第一个，当我们认错的、认罪的时候，我们可以脱离控告，脱离仇敌给我们的辖制，让我们可以得到自由，从仇敌的辖制里面出来，我们会得到自由，得到释放。反而是不认罪是坏事情，不认罪会把瑕疵、把破坏我们生命的东西放在我们的里面。我们来看第3节、第4节，他怎么说？不认罪的结果是什么？预备，来。我闭口不认罪的时候，因终日哀恩而骨头枯干。黑夜白日，你的手在我身上沉重，我的精力耗尽，如同夏天的干旱。他的意思说，认罪可以得到释放，得到自由，不认罪反而是给我们带来身心的瑕疵跟不健康。不认罪是坏事，不是好事，认罪才是好事，会把我们从罪恶的瑕疵里面拯救出来，只有认罪才有办法。那就让我想到，每次认罪的时候，我就想到很多年前那杨师母他在做家事的时候，就开始发现他手就发炎了，发炎就主妇手了，主妇手。那我看他有破伤有破口，我就拿红药水为他擦一擦。我是我们家里的护士跟医生专门为他做这种事情的弄完以后，过了一两天，突然他的伤疤完全结都没有破了，可是他越来越痛，肿起来了。我赶快带他去看医生，医生就告诉我说，告诉我们说，表面上是好的，其实里面都是脓，我做给你看。所以他就拿起镊子从伤口那边把它弄破，把里面的脓全部挤出来。
哇，很痛哦。那挤出来以后怎么样？再上药，再上药膏，然后打给杨师母吃抗生素。再过几天就完全好了。过程不舒服，可是结果却非常的好。这是什么？当我们闭口不认罪的时候，我们好像是在擦红药水粉饰太平，以为没有问题，其实罪没有处理，罪就埋在我们生命的底层，发炎发酵长脓，甚至会要我们的命。罪不处理，撒旦就得到合法攻击我们的地位。所以启示录说，撒旦就利用我们的罪，昼夜在控告我们。当人没有犯罪的时候，我们是自由的。当人犯罪之后，撒旦就拿到一个合法的权柄，可以任意的对我们身心灵进行攻击的机会。所以保罗说，不要给魔鬼留地步。什么意思？就是说我们不要犯罪，犯罪就给魔鬼有攻击我们的机会，让我们这个人被杀害，他未来偷窃，未来杀害，未来毁坏我们，利用我们的罪。所以认罪是好事情，是要把脓挤出来。认罪第一好事情是要让我们排毒，赶出仇敌，赶出仇敌在我们身上的工作。我记得有一次有个弟兄他还是一个传道人他来跑来跟我讲说，杨牧师杨哥，有一天我带我的儿子在灵修我闭着眼睛，我的儿子眼睛打开，然后我们在祷告的过程中间，我儿子突然说，哇，爸爸，你头里面怎么跑出一只蝙蝠来，飞出蝙蝠来。他问我说，杨哥，这是怎么一回事？我不好意思讲发生什么事情。因为这个弟兄脾气不好很容易发脾气很容易发脾气。我是很深信他那一天他带着他的儿子在灵修祷告的时候，在敬拜，在整个过程当中，他亲近主，主就亲近他，他抵挡仇敌，仇敌就离开他。所以认罪的过程会让仇敌没有办法在我们身上有工作力，这是第一个好消息。那紧接着认罪不只让我们可以脱离仇敌的辖制，认罪第二个好处是什么？认罪的第二个好处是什么？我们来看第七节，三十二章第七节：你是我藏身之处，你必保佑我脱离苦难，以得救的乐歌四面环绕我。第十节：恶人必多受苦楚，唯独依靠耶和华的必有慈爱，四面环绕他。你们一人应当靠耶和华欢喜快乐，你们心情正，心里正直人都当欢呼。认罪消极的是脱离撒旦世界仇敌的控告辖制，积极的是什么？我们要进入到神的同在，神与我们同在是我们认罪最终的目标，是要得到神的同在。神要以他的同在，以得救的乐歌四面环绕我们。所以罗马书第三章二十三节怎么说？因为世人都犯了罪，下面一句是什么？亏缺了上帝的荣耀。罪的相反是什么？上帝的荣耀。上帝的荣耀的相反是什么？就是罪。请问上帝的荣耀是什么？上帝的荣耀就是上帝的荣耀，就是他的脸，就是他爱的脸。上帝的荣耀就是他的本质。罪的相反是上帝的本质爱，爱的相反是什么？就是罪。当我们拒绝罪，拒绝自私自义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走进什么爱的范围里面。所以认罪消极的是要排毒，除去撒旦世界肉体对我们的控制，积极的是什么？要我们进入到上帝的同在，上帝的爱，跟上帝、跟人、跟自己恢复一个健康的关系。请问，恢复关系是好事还是坏事？当然是好事啊！我们能够认罪，可以排毒，可是更重要是要健康起来，是要得到永生的生命，是要得到爱的生命，是要得到神的同在。所以你知道吗？认罪真是最后的结果是很快乐的，
可能有些时候在处理的过程的时候不是那么舒服，我们的肉体不是那么舒服，把脓挤出来不是那么舒服，可是擦药得医治以后，最后的结果是什么？是好的，是好的。所以我们能够认罪，能够是好消息。第一个是排毒，拒绝撒旦世界肉体。但第二个是什么？让我们得到上帝的同在，得到上帝的荣耀，得到上帝的爱。我就发现最近我很多从别的教会来到我们真理堂崇拜的弟兄姊妹，我问他们最喜欢真理堂的哪一个部分，崇拜哪一个部分，你知道吗？他们都回答他们最喜欢哪一个部分。很多人告诉我他们最喜欢是我们崇拜里面认罪的部分。认罪，每个礼拜来这里排毒一下真是不错啊，是很喜乐的事情。拒绝罪恶，拒绝仇敌，归向耶稣，归向上帝，得到神的赦罪，得到神的医治，得到神的荣耀，是多么美好的事情。这就是认罪的意义。认罪最基本最基本的意义，不是要我们受虐待。认罪不是说我们很差很烂，认罪的目的是上帝很好很棒，我们要进入到他荣耀的生命里面。这是认罪最终的意义，真谛在这里。认罪不是说你不好我不好他不好，认罪是说上帝非常好，让我们一起来归向他，这是认罪真正的意义。当我们了解认罪的真谛的时候，紧接着谈如何认罪就比较容易了。如何认罪，我们来看第二个诗篇51篇。大卫的另外一个很有名的认罪诗是51篇，是他犯了奸淫罪、杀人罪、说谎的罪之后，跟拔示巴淫乱，然后被认罪，然后他杀人，然后认罪的一个认罪诗，拿单 来责备他，他写了一个诗篇51篇。我们来注意看他是怎么认罪的，我们可以从他的认罪诗里面学习如何认罪。我们来看诗篇51篇第一节到第四节，我们一起来读，预备，请。上帝啊，求你按你的慈爱怜恤我，按你丰盛的慈悲涂抹我的过犯，求你将我的罪洗除净尽，并解除我的罪，因为我知道我的过犯、我的罪藏在我面前。我向你犯罪，唯独得罪了你，在你眼前行了这以致你责备我的时候显为公义，判断我的时候显为清正。第一件事情，大卫在他的认罪诗里面告诉我们，第一件事情，认罪最重要，我们要认的对象是谁？是谁？唯独犯罪，我向你犯罪，唯独得罪了你。因为大卫离开上帝的荣耀，离开上帝的同在，他就开始进入到试探，进入到犯罪的过程里面。所以他知道他犯罪是离开了上帝的爱，所以他来要向这个爱他的上帝认罪，他需要向上帝回到上帝荣耀的同在里面。所以认罪的对象，认罪最重要的原因是我们要知道我们是离开了上帝，我们要赶快回到上帝的面前，这是我们认罪的目标。要先确定我们认罪不只是认自己的罪行，大卫有认自己的罪行，比如说51篇14节，上帝啊，你是拯救我的上帝，求你救我脱离流人血的罪。他杀了拔示巴的先生乌利亚，他认杀人的罪，可是他更认什么？更认他里面的罪，他认他里面的罪。第五节，我是在罪孽里生的，在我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他不只是认他的罪行，他更认他的罪性，他不是认他外表的错，他更认他里面真正犯罪的原因是他的罪性。我在罪孽里所生的，在我母亲怀胎的时候就有了罪，我是彻底的犯罪，所以我需要你的拯救。这样了解吗？大卫认罪是认罪到最深最深，认到他的最深处，因为他知道人犯罪就离开了神，唯有回到上帝面前来才是脱离罪、
得自由得释放根本的解决办法，就回到上帝面前。所以他要来找上帝，假如找不到上帝的话，我们还是没有办法脱离罪的。我们要脱离罪，需要得到上帝的赦免、上帝的拯救、上帝荣耀的充满，我们才能够彻底的面对我们的罪。我们认罪，第一个我们要知道我们最终的目标，要把目的地先达到，是要恢复跟上帝、跟人、跟自己好的关系。认罪不是说啊，对不起，我错了就没有事了，不是。认罪不是说承认罪、承认错得到饶恕，更重要的是恢复爱的关系，恢复爱的团契关系，跟神、跟人、跟自己，这是最终的目的。我记得很多年前，我们教会有一个办一个特会，那有一位世界级的基督化家庭的专家来到我们当中啊，他在 Minnesota 是我们信义会的 Larry Christensen 牧师啊，他来到我们当中教导我们基督化家庭。他说他们在他们的家里面啊，每一个礼拜五啊，他们都一定做一件事情，就是全家彼此认罪。我得罪了你，我向你认罪；你得罪我，就跟我认罪。那叫做他们全家倒垃圾的时光，倒垃圾的时光。他说彼此倒垃圾最终的目的是要和好，让家里的关系恢复，让家里活在和乐、真正和乐好的关系里面。我们家就回去照着做，当我们孩子都在我们家的时候，每个礼拜五我们都做这件事情。谁得罪了我们，我们饶恕他们，但要承认我们得罪了谁，我们要先跟别人认罪，彼此认罪，彼此饶恕，并且互相代求。最终是什么？要让整个家庭能够关系通透和好，所以我们的关系就越来越亲密，越来越亲密。所以认罪，我们的做法，我们要知道目标，目标是要进入到爱的团契。我们了解认罪的真谛的时候，我们就知道得到永生、得到爱的团契是我们最终的目的，是要带给自己、带给别人、带给整个家人自由跟释放，要得到真正的健康。今天我们很多家庭不健康，是因为我们不知道要认罪，也不晓得怎么认罪，也不晓得怎么样饶恕，所以家庭变得很不健康。今天很多的团队、很多的教会不知道怎么认罪、不知道怎么饶恕，所以教会也不会很健康，更不要说是职场。人跟人之间铜墙铁壁，彼此隔阂，里面充满龙都已经发炎了，而我们不知道，我们不知道。所以要健康，一个团队要健康，一定要面对一个问题：我们能不能靠着耶稣基督的恩典、赦罪的恩典，在神的爱里面彼此饶恕、彼此认罪，这个团队才会健康。我记得有一个弟兄，他重生得救之后，他第一个反应是什么？他已经3年不跟他的家人讲话，3年了，很恐怖哎！不跟家人讲话，每天又在一起，他真的是很厉害啊！不跟别家人讲话，结果他重生得救又回去又怎么样？就第一个就开始跟他的家人认罪、和好，然后他说：“哇，和好又简直舒服得不得了。”他以前还可以跟在那边，还觉得自己很厉害。可是当他真正的被上帝的爱所充满又，他就能够去认罪，而且发现认罪的结果是什么？让家里的关系更跨进一步。所以紧接着诗篇，大卫告诉我们说：我们怎么样能够这样做到这件事情呢？我们要和好，我们要有爱的团契。我告诉你，靠着你、靠着我是 mission impossible， 是不可能的。认罪悔改最困难的东西是什么？是撒旦不让你认罪，他想办法拦阻，把你关在铜墙铁壁里面不让你出来。世界有错误的观念，说认罪会被骂，认罪是不好，很多错误的观念在你里面。还有最要命的是你里面的骄傲自义，要认罪是很困难的。你要爸爸要男生认罪简直是难上加难。对哦，女生认罪也是不容易的，罪人要认罪不容易的哦，我今天都逮到机会了。
真的很困难，因为我们里面，我们里面很深很深的骄傲、面子的问题，让我们不肯拔下来。除非怎么样？这边大卫告诉我们第二件很重要的事情，除非我们得到圣灵的力量。我们来看诗篇五十一篇第十一节到十三节，我们一起来读好不好？预备，请。不要丢弃我，使我离开你的面，不要从我收为你的圣灵，求你使我仍得救恩之乐，赐我乐意的灵扶持我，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有过犯的人，罪人必归顺你。大卫在讲什么？大卫他知道他的目标，他知道他得罪的对象是，他知道他得罪要解决罪，最终是要和好，跟神恢复好的关系，跟人恢复好的关系，这是他的目标。可单单知道目标还不行，第二个他要有能力去做成。撒旦用错误的思想拦阻我们，用我们的面子骄傲让我们不肯认罪，那谁能够帮助我们？只有圣灵来，赐我乐意的灵，赐我圣灵，不要从我说为有圣灵，圣灵帮助我打破我的铜墙铁壁，拿去我的面子，让我有力量在爱里面，我就有力量能够认罪。你可以跟谁认错？是对你很凶的、很霸的，还是爱你、接纳你的？回答我，当然是爱我们、接纳我们的人。当你对上帝有这样认识的时候，你就敢来到他面前，即使犯了五十次、六十次、一百次错，你还敢来到他面前，是因为你对他很信赖。大卫为什么能够认错认得好？因为他真正认识耶和华上帝，因为他常常把耶和华上帝摆在他的面前。诗篇十六篇，他把耶和华上帝摆在他面前，他真正认识上帝是一个守约、施慈爱、蛮有怜悯、不像人那样的上帝。人不会饶恕我们，人对人比较苛，还是上帝对人比较苛？回答我，当然是人嘛。所以他不愿把自己交在人的手中，他犯错的时候他说，我要把我自己交在上帝你的手中，因为在你有无限的慈爱。所以大卫，我们看他好像脸皮很厚，其实他是很勇敢，是因为他活在爱里面，爱里面没有惧怕，所以大卫敢来到上帝面前向他认错，所以他认得很深很深，上帝的爱充满他，错了就错了，他一点都没有掩饰。但是扫罗完全不一样，扫罗认错怎么样？ 被逼的，人家把他王位要拿走，他就跟撒母耳说，啊，我做错了，做错了，但是请你回去还要保留我的王位。有些人认错是认得什么？认得很自私，认得什么？认得还蛮骄傲的。撒旦给我们的功男主文方的第一个就刚，第一个就让我们完全不认错，第二个要认错是乱认，认得不对。扫罗就是这样子，因为他里面没有爱，所以他认罪都是为自己，都是为自己，他的自我防卫非常的厉害，所以他最后的结局是什么？他没有彻底认罪，人蛮没有神的同在，最后就是死亡，自杀死掉了。我就想到另外一个人叫做犹大，犹大犯错了，对不对？他最后有没有认错？也有认错，他卖了耶稣，他也认错，可是他不相信上帝会饶恕他，他不相信，他认罪也认得非常的自我为中心，他认为上帝不可能原谅他，那干脆出去吊死了。所以不认识上帝的人，没有圣灵帮助的结果，你的认错是不会得到自由跟释放的。圣灵来会把上帝的爱放在我们里面，圣灵来会把启示、把光照放在里面，让我们会像大卫一样完全不自我防卫的认错，因为知道上帝赦免饶恕，让我们可以走出我们的自我防卫，让我们可以得到真正的自由。这是我们遇到了上帝的爱，我们就很容易认罪悔改。若我们没有遇到上帝的爱，我们很难认错的，同意吗？撒该为什么悔改？耶稣没有责备撒该，耶稣说，撒该，我今天要到你家里去住，他接纳撒该。撒该被上帝、被耶稣无条件爱碰到了以后，他怎么做？我一切所有的一半给穷人，反正不是他的，他都把他骗来的，他开恩认，而且我又在讹诈别人，我就还他四倍五倍，让还照犹太人的规矩。因为
上帝的爱临到我们的时候，会让一个人不惧怕。一个人不惧怕的话，他就敢认错。一个活在惧怕里面的人是很难认错的，可是一个活在爱里面的人，他是敢认错的。所以亲爱的父母，做父母的不要让你的孩子怕你们。如果他们害怕，他们就不敢在你面前承认错。他表面一套，他后面是另外一套。只有被圣灵充满的家庭，孩子们才会勇敢，才会有安全感，才会认错，不然是不会认错的。所以我们要认错，需要圣灵把上帝的爱、上帝的光、上帝的启示带给我们，我们才敢认错，才敢认错。圣灵来，所以在我们在认罪祷告的时候，我们非常需要欢迎圣灵来。圣灵会引导我们进入到一切的真理、一切的光中。圣灵来会让我们畏罪、畏义、畏审判，自己责备自己。因为圣灵是一位爱的神，把上帝无量面充满在我们里面，我们就很有安全感，我们就会放掉一切的自己的武装，我们就可以来到上帝面前彻底的认罪。因为他是不定罪，他是赦罪，他要除掉我们罪的上帝。所以在祷告认罪的时候，欢迎圣灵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在祷告，个人祷告的时候，我们认罪，我们的目标是什么？目标要看耶稣。认罪不是一直在跟罪打仗，认罪也不是一直说我很差我很烂。认罪最重要，认定目标，要圣灵来，要认识耶稣，要靠着耶稣你才能够认罪。圣灵来是要为耶稣做见证，圣灵来要把上帝的爱、把耶稣的爱浇灌在我们生命，让我们得到一个乐意的灵，有没有？我怎么知道我的认罪是像犹大的认罪、像扫罗认罪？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特征叫做喜乐。在哪里有爱，哪里就喜乐。我甘心乐意，我欢欢喜喜的认错。所以你认罪，向神认罪的时候，你不会被辖制，你不会被定罪，你是得到自由、释放，你是隆起出来，会得到自由，会得到释放的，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在认罪的时候，我们的焦点一直在耶稣身上。圣灵来是要让我们看见耶稣，得到耶稣的爱。所以七个释放祷告，有没有？我们拒绝假神，选择什么？真神。我们拒绝谎言，选择什么？真理，耶稣的真理。我们拒绝伤害、仇恨，我们选择饶恕，耶稣的饶恕。所以我们在认罪的时候，我们是拒绝这个、接受这个，是要看到耶稣的好，看到耶稣的棒，然后我们里面就有力量拒绝排斥，就能够排毒，而且能够得到健康的生命。我们个人祷告的时候，神会帮助我们，会帮助我们，圣灵会帮助我们。所以重点在认罪的时候，不是说我很差我很烂，要想到耶稣很好，一定要想到耶稣很好。所以有一个弟兄，我记得很多年很多年，一个弟兄，他的辅导是一个宣教师，就送了他一个闹表，送了一个闹表。这个牧师就这个弟兄就很多很多毛病在他身上，可这个牧师很聪明啊，就给他一个闹表，说教他过一个规律的敬拜祷告的生活，啊，就是给他一个闹表，他就给他 set 每一个钟头表就滴，他就要把一些工作停下来，就来感谢赞美敬拜神，很有趣哦。他这样做不到三个月，他没有刻意的去跟罪打仗哦。他只是这样敬拜、感谢赞美的时候，神的同在临到他，他身上三个很要命的罪都脱离了。让我们脱离罪是什么？是上帝自己圣灵的工作，让我们追求爱。你追求爱，就会脱离罪。所以认罪的 focus 一定要注意，是圣灵来帮助我们。所以当我们在个人罪的时候，需要欢迎圣灵来；当我们在团队里面被圣灵、被神的爱充满的时候，我们也会勇敢的认罪啊，会勇敢的认罪。我记得有一次特会，也是一个祷告特会啊，一位亨利牧师到我们当中来，他是教导我们行走祷告的。那个聚会是充满了神的同在，充满了爱啊。这位牧师啊，常有好几次跑到天上又跑回来的。听他讲天堂的时候，讲的会让我们流口水啊，跟神的关系非常好。那一天充满了爱，你知道吗？发生一件事情非常特别啊，就是我在电梯的时候碰到一个台北市一个主任牧师啊，在电梯里面他就跟我说：“杨哥，我终于发现我的问题出在哪里，我得罪上帝了。”也在电梯里面公开这样谈呢。我说：“哦，他怎么这样子啊？”我就突然想到，哦，原来他在整个剧院里面被上帝的爱所充满，他知道在这个环境里面是有爱的环境，他有安全感。团队
让他有安全感，所以他可以认罪。一个家庭有安全感，孩子会认罪；一个教会有安全感，教会才可能认罪。而团队常常把圣灵的工作带给我们。最近我们教会一直在推动复兴祷告小组。复兴祷告小组是什么意思？就是要遇见耶稣，得到生命，脱离罪，生命会更新，自己更新，小组祷告人也更新。有个姊妹，她帮助一个非基督徒啊，带他在复兴祷告小组里面祷告，他就教他一件事情：七次感谢赞美，七次感谢赞美完又发生什么事情的吗？这位他的同事就想到他得罪他的一个同事，他说我应该去跟他认罪，就跑去跟他认错。这在职场上简直是天方夜谭。圣灵来让被爱所充满，在团队里面被爱充满，他就敢去向人认罪，而关系就恢复，冲突就解决，冲突就解决。复兴祷告小组是要把圣灵的工作带到我们当中来，让我们脱离罪，进入到神荣耀的丰富里面。所以诗篇五十一篇最重要的两个重点是什么？是告诉我们说，第一，我们认罪的目标是耶和华上帝，我们要得到好的关系；第二，我们需要圣灵，圣灵赐下喜乐灵、爱的灵，让我们能够认罪。假如没有一个喜乐的圣灵帮助我们，我们要检讨自己的认罪方式，我们可能都是错误的。没有圣灵的话，我们的祷告的对象可能错误，我们祷告内容可能错误，我们可能还是自我为中心，像扫罗、像犹大一样没有喜乐。一个不以自我为中心的祷告，是有圣灵同在祷告，在爱里面祷告，就好像脓包，我们会把脓挤出来，然后过程不舒服，但是药插下去以后就会很舒服，充满了喜乐。请问药是什么？药就是耶稣啊，药就是耶稣。当圣灵来把耶稣放在我们里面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得罪了谁。若没有耶稣，我们怎么知道我们得罪谁？若没有耶稣，我们怎么知道我们要什么不要什么？我们说没有耶稣，我们也不可能有正确的、勇敢的、彻底的认罪。耶稣是我们的解药，是圣灵要做的工作。圣灵把耶稣的爱厚厚的浇灌在我们的心里，让我们能够认罪。今天一个健康的教会不是没有软弱不会犯错的教会，今天一个健康的基督化家庭不是没有软弱不会犯错的家庭。一个健康的家庭，基督化家庭，一个健康的教会是什么？是一个靠着圣灵在基督里面可以承认自己软弱，向上帝认罪，彼此认罪，互相代求的教会。一个健康的教会，台上台下都是敢认罪的一个教会。若没有爱，谁敢认错？若没有爱，连牧师都会戴着面具在讲台上讲道。但是若有圣灵的工作，我们可以在基督里可以把面具全部放下来。真理堂不是比别人更刚强，真理堂是因为我们一直抓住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的爱，因为我们在基督里面看见上帝笑脸对待我们，上帝的恩惠对待我们。在基督里我们会有新的创造，我们在这边得到医治，得到释放，把龙挤出去，得到耶稣，得到医治，所以我们可以勇敢的认罪，而不害怕别人的定罪，不会害怕别人看不起我们，然后我们就可以把上帝给我们很多的恩赐发挥出来，做上帝百般恩赐的好管家。教会会充满了欢乐，充满了欢畅，万民颂扬就出来了。这是一个健康的教会。诗篇三十二篇第一节、第二节，我们一起再来读一下好不好？今天的金句：诗篇三十二篇第一节、第二节，预备，请。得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人，这人是有福的；凡心里没有诡诈、耶和华不算为有罪的人，这人是有福的。你愿意成为一个有福的人吗？我邀请你每天过一个认罪悔改的生活。因为马丁路德说，当我呼召一个人来认罪悔改的时候，我是呼召他过一个真正的基督徒。基督徒不是不会犯罪，基督徒是活在基督里，靠着圣灵敢认罪，并且得到赦罪，并且能够胜过罪，活出丰盛生命的上帝的百姓。求主祝福他的话，祝每一个听了他的话会认罪悔改的人。阿们。
我们一起低头，我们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今天对我们传讲这么机要、这么重要，却常常被我们忽略的讯息。我愿圣灵开我们的眼睛，凡听见的人、领受的人都是有福的。主啊，你祝福所有蒙恩的罪人，能够在基督里成为荣耀的义人，而且每天欢喜快乐的生活，而且能够指教那些犯罪人，能够在基督里找到健康、找到喜乐、找到赦罪的恩典、除掉罪的恩典。谢谢你，赞美你。我一分钟的时间，好不好？再一次面对我们的内心，求圣灵帮助我们。我们要进入圣餐礼拜里面，好不好？把我们的软弱在圣灵里面交给神，特别求耶稣基督的健康来取代我们的软弱。我们有一分钟的时间预备，我们要进入到圣餐的里面。